台南为文化之都，当地庙宇就超过1600间。伫咱一中的科学班，佮有206班的28位学生，用超过1冬的时间，共同分组研究台南的65尊府城神明的故事，经联动有神庙有关的市政美食做伙共同介绍给外读者。科学班一直以来给人的印象就是，可能科学素养方面很强，可是其实他们对人文社会这一块也是很有想法的，也是很有兴趣探究的。那会想做这本书的原因，是因为其实府城这个我们每天在生活的这片土地，其实有非常多的故事，而且非常多跟神明有相关的故事。那其实或许我们一直以来每天可能拜拜的，每次经过庙宇去拜拜的时候，都没有去特别发现这样的故事。那所以想借由这个契机，然后让孩子们去探究、去探索这片一直以来在生活的土地。那一中的学生表示，一开始伫课堂上透过讨论的方式，先对家己熟悉神明开始鼓励，对无同的所在去找资料。最后，学生透过分组，甲几本册分成5个主题。经过找宗教的册以外，嘛有研究文献，查证了来完成一本册。在这本书里面，我负责月老这个章节。我很幸运，在疫情前有参观过台湾4间最有名的4大月老，分别是4点五庙、重庆寺、大天后宫和大观音亭。然后在做月老的时候，我发现一件事情，其实早在中国《诗经》就有对于男女情爱追求的描写，但是到了唐朝才会有月老的传说出现。是负责做东岳大帝的章节。他之所以会想做东岳大帝，是因为其实东岳殿在台南算是历史比较悠久的一间庙宇，但是它也算是名气比起其他像武庙那些庙宇，名气算是没那么大的。我是在负责关于自然神明的水仙尊王和三官大帝的。那水仙尊王顾名思义，它就是水神。那因为以前是航海社会，他们沿岸的城市，所以对他们来说，水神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以前历史上很多跟水有关的名人，他们都会把它变成类似一种水神的化身那种感觉，或者是他们死后之后会变成水神的一部分。台南的水仙宫旁边它是一个很特别，是以庙宇为中心的四周慢慢往外扩散的市集。那里面都是一些从跟庙一起开始，然后跟着庙一起发展，庙香火越鼎盛，那人潮就越多，那附近的商机就越大，商场就会越广。杨子贤老师表示，学生伫咧拜访的期间嘛，曾经拄到疫情的关系。期间虽然有拄到一寡困难，不过大家也是努力做伙完成这本会当互大家更熟悉府城的府城众神故事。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